热天时啊，除了食冰以外，大家若想要消暑，拢去买饮料。即卖有便利商店推出的抽奖活动，你买2罐就使算，上少是897，上爱加就是2罐拢免钱。也过抽奖的几率大部分拢是897还是797，也过有网友就分享秘诀，只要下载一个 App， 就有可能买饮料唔免钱。 介绍柜台鸡毛店幸运鸡啊，互你优惠797。连锁超商为了抢人客，推出抽奖活动，购买2罐饮料都会使算，上少是897优惠，也阁有797到497的。若是幸运的，也阁会使免钱早走。毋过毋是抽到897的，就是797。到底安怎才会当提高大奖的中奖率呢？网友甲你分享，先伫厝内抽好，才阁出门。安装这个 app。 首先先下载超商的 APP， 就会当用手机啊事先抽奖，一天2次的机会，抽到袂歹优惠才出门买。先在手机上抽。对啊，你抽你的啊。刷来咧，摕你感觉也袂歹，这优惠到超商，继续进前先摕去无算一解，若是现场优惠无够好，就提出你的手机啊来。饮料的话，你挑了之后抽，你就不能重抽啦。哦。那你可以做选择，你要做手机的优惠还是你要做？ 加几道点数，就会当有搁较侪优惠，但是嘛尽量选人较少的时阵，避免想要较侪好康，会煞造成排队排真长。